杀害雪子的人和杀害关路的人是同一个人，但他应该不是电击杀手。两位先离开一下，我想跟他单独谈谈。你队同意的？对不起啊，是我进了你的房间，看了你的黑板，还有你的电击装置，我把这些情况如实的汇报给了刑侦的同事。你不用跟我道歉。 这是你身为一个警察的本分。那如果我们互换了位置，你会怎么做？当然是和你做同样的事情，然后站在这里，问你为什么要这样做。然后呢？刚才我想明白了一件事情：杀害雪子的人和杀害关路的人是同一个人，但他应该不是电击杀手。但我需要更多的证据来证明。你是说？ 是电击杀手把你引到案发现场，那他为什么要这样做呢？有两种可能：一，他是在炫耀他的作品，但我觉得这种可能性并不大。如果他真的想炫耀，至少应该会留下自己的痕迹。而对于性侵这件事情来说，本身就是画蛇添足。那第二种可能呢？他想帮我们抓到性侵杀手。他帮我们？没错，这个电击杀手高傲自大。 他觉得他做的事情，并不是犯罪，甚至是在伸张正义。而对于性侵杀手来说，他抱有极大的敌意。那如果按你这么说的话，他为什么不自己解决那个性侵凶手呢？他是在玩一个游戏，而我呢，就是这场游戏里最关键的一个道具。他享受这种操控的感觉，在他没有玩够之前，这场游戏是不会结束的。所以他是在邀请你参与他的游戏里。他是想看看。 我需要多久可以抓到凶手，甚至说，在抓到凶手之前，有没有被他解决掉？看到我挫败、失落，他会很有成就感。他是想证明他自己比你强吗？他是觉得我永远不可能斗得过他。这个凶手，他很了解你吗？ 那说一说彪哥的事儿吧。电击装置呢？ 是我在我母亲案子的资料里尽量复制出来的凶器，由于作案手法比较特殊，我这样做应该是可以理解的，对吧？彪哥作为受害人，他的证言最为关键。他有指认说，我就是袭击他的人。想必是没有。如果真的指认我了，那就不是单单的配合调查了吧？你有作案动机。 也有作案工具，彪哥是你母亲当年那个案子的法医，他没有查出真正的死因，而且从某种意义上来说，他还隐瞒了自己的调查，所以这是一条完整的线索。推理完整，但只要没有我的口供或者彪哥的指认，那这个推理也只是推理。如果你不承认的话，它确实只是一条推理。秦明，我想帮你。 没人能帮我，这件事情只能靠我自己。差不多了，你们可以总结讨论了，我等着。